今天我们来看一下 WD 的2TB 的移动硬盘，故障类型通电完全不识别，有异响，我们判断是石头损坏导致的。这种情况，我们就需要更换一个新的石头去恢复。这是我们准备的一个配件盘，里面是正常的石头。我们先把正常的石头换到坏盘里面。首先，我们先把硬盘外面的贴纸拿下来，这个贴纸作用完全是用来防尘的。我们把贴纸拿下来后，硬盘就有很明显的缝隙，这就是这种盘体的特征。细节的一些2.5寸的硬盘的盘体也是这样的。我们先把坏盘拆开，看一下盘片的情况。拆开后可以看到盘片是比较好的，没有刮伤，这样我们就不需要做特殊的处理，直接换上新的石头即可。视频中这款硬盘的盘片能保持的这么好的原因是，客户发现硬盘损坏就没有继续通电了，所以说坏的石头并没有打坏盘片。所以我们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，如果你的硬盘摔过，或者是硬盘出现明显的异响等情况，记住不要通电了。这样做的目的能保证盘片的完整性。更换完成后，我们找无痕的胶带把外面的缝隙贴住，来起到防尘的作用。这一步完成后，我们还需要做飞线的步骤。因为 WD 的硬盘的电路板的 USB 是一体的，我们需要飞线把它转成上来接口，去接入到我们的设备上。转换完成后，我们可以看到硬盘通电就绪的很快。我们提前把固件备份好了，现在我们只需要镜像即可。可以看到镜像的速度跑的是非常快的。等全部镜像完成之后，数据就恢复好了。好了，就是本期的视频，我是做数据恢复杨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